好，等一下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我们直接进入到业配主题吧。我觉得这个游戏啊，它的这个音乐跟音效真的做得还不错，所以常常就是不小心一玩就玩上瘾了。那我们学游戏学那么久，好像都还没有教大家怎么在游戏里面添加音效，对吧？第一个呢，我们就是借用大神们的结晶 mini 韩式库。这个韩式库啊，它就是放有许多音乐的基础功能啊，或进阶功能。基础的像是第2节会教到的播放、暂停、快转、倒转或是重播等等的。然后在比较进阶的第3节会带到像是音乐的波形啊，或是你要区隔左右声道，还有像是输出的功率啊，以及音乐播放点。在第4个呢，游戏里面除了背景音乐以外呢，不是还有音效吗？其实这2个它的播放方式有点不太一样哦。然后在第5个呢，我是觉得最有趣的地方啦，它是说我们除了用电脑里面播出来声音以外，我们还可以取得从外面收进来的声音，那跟里面的游戏做互动，我觉得这应该可以制作出蛮棒的游戏体验的。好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来看看怎么取得 mini 音乐韩式库吧。在 Processing 里面要播放声音有很多不同的方式，我们这里介绍大家一个叫做 Minim 的韩式库。韩式库呢，就是有许多相关功能的集合，例如音效的韩式库里面就有可能包含所有处理声音需要用到的功能。Processing 里面有各式各样这种韩式库，让我们可以直接下载使用，不用再重新开发哦。那该如何取得 Minim 的韩式库呢？首先打开 Processing， 在上面的选单里面可以看到一个叫 Sketch 的选单，里面有一个 Import Library 的选项，选取里面的 Add Library 就可以新增自己需要的韩式库了。现在看到这里面有非常多各式各样的韩式库，但是我们要找 Minim， 所以在搜寻的地方我们打上 Minim，这样就可以找到咯。接下来我们按下这边的 Install， 就可以从网络上下载这个韩式库了。等下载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使用 Minim 里面的功能咯。那其实在 Processing 当中啊，不只有一种音乐播放的方式，我们今天介绍的只是其中一种。那这个 mini 呢，刚刚提到它是一个韩式库。什么是韩式库呢？韩式库呢，英文是 library， 就是里面是一堆特定的功能啊，或是指令的集合。特定的功能是指说像有音乐播放啊，或者是暂停啊、波形啊等等，它已经会先写好一些方法让你使用。那它会把这些方法呢打包成一包，我们只要透过点这个 operator 呢，就可以取用到里面的方法咯。所以啊，我觉得写程式写到后来呢，就有点像就是组装台电脑吧。我们可以选我们喜欢的显示卡，然后选我们喜欢的硬碟啊、喜欢的 CPU。那这些东西我们都不用自己开发，最后呢再把它组装在一起，一台电脑就诞生了。那 mini 呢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概念，它是由许多不同热心的网友共同开发的。那里面有许多关于音乐的，就是可以使用的类别，像是Minim 里面有各种不同的类别，像是 Audio Player 这样的类别可以用来播放音乐， Audio Metadata 则是可以用来读取 MP3 档案的一些资料， Audio Recorder 可以拿来录音， Audio Input 则是可以用来监听声音输入的内容，那 Output 呢，就是可以把声音输出，还有很多其他功能，大家可以自己研究看看哦。我们现在拥有了 Minim 这个韩式库，就可以来做音效的程式了。那首先我们就需要有一些音效嘛。那我们这里介绍大家一个可以免费下载音乐或音效的资料库，大家可以上网搜寻 freesound.org 这个网站。那里面呢，大家就可以用关键字搜寻去找一些自己需要的音效咯。例如我们可以打上 8-bit game， 就可以找到适合的游戏音效咯。那这网站中大部分的音效都是免费的，但是有一些需要标注版权，它会告诉你该如何标注，使用的时候记得按照它规定的方式标示清楚就行了。那如果找到有兴趣的声音档案，点选这里的播放按钮就可以预览声音的内容。当找到想要下载的声音档时，
就可以注册登入这个网站，并且下载喜欢的音档。